好，西元1981年6月19号，花莲市与韩国的蔚山广域市缔盟成了姐妹市，距今到现在已经有40年了。那么原定在19号是要同步举办的周年庆活动，虽然是受到疫情影响而暂缓举办，不过两位的市长也特别录制了祝贺的谈话，分享在社群的媒体当中，展现出两市之间的深厚友谊。筹备多时的花莲市与韩国蔚山广域市缔盟姐妹40周年的庆祝活动，因受肺炎疫情影响，只好暂缓举办。不过，在6月19号别具意义这一天，市长魏家贤和蔚山广域市长宋哲浩也特别录制祝贺的话语，表达对这40年来友谊长存的感谢。여러분안녕하세요저는花莲市市长魏家贤입니다宋哲浩市长님안녕하세요蔚山내친구들도안녕하신가요宋市长蔚山广域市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花莲市长魏家贤，真的非常感谢宋市长上任以来特别重视我们姐妹市的一个交流跟情谊，让我们姐妹的城市能够有更多的交流活动。虽然受到疫情的影响，造成我们无法持续在做相关的交流，今年也是我们40周年的一个庆祝活动，希望40周年我们能够持续的让未来有更多的文化教育还有很多的产经交流能够延续下去，希望很快我们都能够再次见面。울산을향한花莲시의각별한배려에깊이감사드립니다사람나이마흔을부록이라고부른다지요부록은세상일에정신을빼앗겨갈팡질팡하거나판단을흐리는일이없게되었음을뜻한다고합니다울산과화련의우정도부록을맞은만큼앞으로도흔들림없이더굳건하게나아가길바랍니다西元1981年6月19号，由时任市长刘欣欣与当时的韩国蔚山市长李淳东在花莲市公所礼堂进行的缔盟仪式，姐妹情谊在这40年来也进行过不少次文化互动交流。为庆祝两市缔盟40周年，花莲市公所规划一系列纪念活动，包括了花莲与蔚山文化交流策影展，以及为期10天的韩国美食飨宴。特别邀请到知名艺术家当肯制作花莲蔚山40周年的意象装置惊叹号，将海洋鲸鱼文化融入彼此的都市特色。虽然受肺炎疫情影响，只好延期办理，不过姐妹市之间的情谊却稳如磐石，不为疫情所动摇。谢徐丽琴华联社报道。